县政府回收彰化市太平街爬乡的宿舍，来规划做停车场。另外，彰化市中正路2段附近，长期防违章占用，嘛会先规划做收费的停车格。这原本是彰化市公所向县府借来做宿舍，后来因为年亏失收，县府决定要收回来做停车格。公所甲咱县政府做这个宿舍用哦，那破烂了嘛，一直拢放伫遐吼。那所以县政府家己来甲伊拆掉了，即马拆掉了的这个空间，即马按算伫遮要做5个收费停车场。王县长讲，目前办理彰化市都市更新计划，目前会先规划做收费的停车格。后小个会全面来规划。即摆要办这个都更哈，所以我们呢短期先做停车空间，后期整区会来做我们的都更的一个部分哦。县府嘛希望透过规划，会使增加土地利用价值，改善民众的生活品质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